养生侃侃而谈，健康如约而至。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木子。日常生活中，相信很多朋友会遇到这样的情况，就是白天不咳嗽，一到了晚上躺下就咳嗽，不知道这是怎么回事儿。其实可能是2个原因导致的。第一个原因，慢性心功能不全。如果出现这种情况，晚上平卧时回血量增多，就会增加心脏的负担，这时也容易引起肺部淤血，所以呢晚上就会出现咳嗽的情况。除此之外，如果有呼吸困难、乏力、下肢水肿等症，也要小心。建议大家平时呢要多注意休息，控制好体重，对健康有帮助哦。第二个原因，变异性哮喘。那哮喘呀是常见的一种疾病，它会使人出现呼吸困难的情况，并且有变异性哮喘的人晚上呢也会出现咳嗽，甚至是胸闷气短、呼吸困难等症，最好不要忽视了。所以当晚上出现咳嗽的情况时，一定要引起重视。那建议大家平时要多开窗通风，适当运动，这样才能保证身体的健康。话说湿气重则百病生，湿气除则百病无，所以体内湿气重对健康是有很大威胁的。那通常湿气重的人会有3种表现。一、身体沉重没劲儿，很多人身体总是像挂了重物，小腿发沉，浑身没劲儿，这可能是湿气重的表现。2、皮肤差，油光满面。如果你脸上总是出油，并且容易长痘痘，也可能是湿气重了。3、大便黏腻，大便是湿气重的信号灯，大家可以观察一下，如果大便黏腻，总是粘在马桶上，并且很难冲下去，可能就是湿气重了。那对于湿气重的人来说，可以常吃2种祛湿食物。1、玉米须。玉米大家呢经常吃，但玉米须通常会被忽略掉。其实玉米须有很好的祛湿作用，将玉米须晒干泡水喝，能帮助利尿消肿、去湿气。2、马齿苋。马齿苋呢是常见的野菜，药用价值可是非常高的。马齿苋具有清热解毒、利尿祛湿的作用，不管生吃还是做菜吃，对身体都有。俗话说，湿气是百病之源，如果体内有湿气的话，那么很多疾病也会找上门，所以呢要及时的祛湿才行。对于体内有湿气的人来说，下面这3种食物尽量要少吃。第一种，冷的食物。冷的食物一般指的是温度比较低或者是寒凉的食物，经常吃这类食物很容易损伤脾脏，加重体内湿气，建议大家呢最好少吃。第二种，腻的食物。我们经常吃的滋补类食物呢就属于腻的食物，这类食物很难消化，也容易伤脾胃，滋生湿气，所以大家也要多注意。第3种，生的食物。生的食物包括我们常吃的生冷水果，比如梨、柚子、香蕉。经常吃这类的食物很容易伤脾伤阳，滋生水气，所以呢尽量选择熟食，减少生的食物摄入，这样对健脾祛湿也有帮助。那体内有湿气的人可以吃什么食物呢？建议大家可以经常的喝点红豆薏米芡实茶，对去除体内湿气是有很大。天气越来越热了，很多人会变得没有食欲，体内湿气加重。不过不用担心，可以常吃一种豆，能够帮助健脾祛湿，比红豆薏米强。这种豆就是白扁豆，在生活中白扁豆也是非常受欢迎的，既营养又好吃。大家呢可以经常用它炒菜或者是煲粥喝。白扁豆的药用价值也很高，具有益气健脾、和中化湿、通利三焦的功效，所以经常吃也能够帮助很好的去除湿气。但是要注意的是，白扁豆有一定的毒性，在吃的时候一定要煮熟了，并且不要吃的太多，每次吃20克左右就行。还有不建议呢尿酸高的人吃。那除了多吃祛湿的食物，也可以经常的喝冬瓜荷叶茶，有利尿消肿、去湿气的作用。不过平时还要多进行体育锻炼，这样才能够保证身体健康，让湿气。对于经常坐办公室、面对电脑的人，总会遇到脖子痛、肩颈不舒服的情况，这样呢很影响工作效率。今天教大家一个小方法，或能帮你解决脖子痛的问题。有一种野草，大家呀经常会见到，这种野草啊就是地丁草。虽然地丁草不太起眼，但有很多营养，其中含有丰富的植物蛋白、多种氨基酸，有消肿止痛、解毒消炎的作用。那经常脖子痛的，可以将地丁草和少量的雄黄放在一起，然后一起捣碎，涂抹在脖子处即可。
这样对缓解疼痛和其他地方不舒服都有很好的效果。除此之外，地丁草还能够帮助身体排毒，提高免疫力，没事用它泡脚也是很好的选择哦。如果总是坐在电脑前面，这样久坐不动，时间长了，很容易造成颈椎问题，对身体健康不利。那建议大家呀，每隔1小时就站起来活动活动，也可以常喝一些通气血的茶饮，比如玫瑰花茶、山楂干等，这样也能够预防颈椎不适。个人认为肩膀疼只是小毛病，如果不重视，很容易出现肩周炎或者是其他疾病。那今天木子教大家一个小动作，可以帮助缓解肩膀疼痛，预防肩周炎。这个动作很简单，首先自然站立，两脚分开，与肩同宽，上半身向前弯曲，双手自然的下垂，保持放松，然后将疼痛的那条手臂先顺时针的旋转画圈，再逆时针旋转画圈，每次进行3分钟左右。这个动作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使经络保持畅通，能有效的缓解肩膀酸痛问题。大家做的时候呢，要适当的练习，如果感觉疼痛加重了，就不要练习了。那很多人啊，肩膀疼和气血经络不畅有关，建议大家可以喝点活血化瘀、通气血的茶，比如洛神花茶、苦荞茶等，对缓解疼痛也有一定的帮助。话说10人9腰痛，生活中很多人经常久坐或者是干一些重活，就会导致腰酸背痛，很是难受。那今天教大家一个拉伸动作，能够帮助疏通腰部气血，养护腰椎。这个动作很简单，首先我们保持站立的姿势，两脚稍微的分开，然后向上举起手臂，身体尽量的往后仰，达到自己最大的程度后，停留3秒钟，身体再向前弯曲，同时双手向下伸直，尽量的去触碰双脚。这个动作反复的练习3到5分钟，大家做的时候要注意动作缓慢。那这个拉伸的动作呢，能够锻炼腰部肌肉，促进气血运行，疏通腰部经络，对缓解腰疼、腿疼都有很好的作用。腰疼的朋友，平时呢还要多注意养成良好的生活习惯，不要久坐不动，多注意腰部保暖，少做一些重力活。没事儿也可以呢，经常用山楂干泡水喝，能够帮助保持气血畅通，对腰部也有腰疼在生活中时有发生，俗话说10个人9个腰疼，严重着影响自己的正常生活。那今天呢，给大家推荐一种植物，经常的煮水喝，可以帮助缓解腰疼、腿酸软的情况。这种植物就是车前草，夏天的时候我们经常会看见这种草，它的药用价值很高，种子和全草都可以入药。车前草具有清热利尿、消水肿的功效，腰不好的朋友可以经常用它煮水喝，每天喝1次就行，尤其适合腰膝酸软、四肢乏力的人哦。但是呢，不建议大家长期饮用。除了车前草外，平时呢多吃点枸杞、栗子、羊肉等，对腰疼都有很好的作用，大家可以试一试哦。常坐办公室的人，通常啊会出现这样一种现象，就是呢腰酸背痛、腿脚酸软。那平时该怎么缓解呢？首先要做好2件事：一、多活动筋骨。长时间坐办公室的人一定要多活动活动筋骨，不要一天都坐在那里不动。没事起来上个厕所，泡杯茶喝，或者伸个懒腰，这些不仅能够缓解疲劳，还能够缓解腰疼、腿疼。2、注意腰部的保暖。腰部的保暖是非常重要的，没事可以多用热水袋温敷一下腰部，有利于腰部的血液循环，也能缓解腰背酸痛。还有腿部也要注意保暖哦。那除了做好上面2件事，还可以常吃全谷物食物，比如玉米、燕麦、荞麦等，因为全谷物食物含有的膳食纤维比较多，对肠胃健康有好处。同时，全谷物食物还含有丰富的镁元素，能够缓解肌肉疼痛，对腰疼、腿疼有一定的作用。温馨提示：有一部分人腰疼和肾虚有关，所以平时要好好的养肾。可以常吃黑枸杞、黑桑葚等食物，有助肾脏健康，缓解腰疼哦。俗话说10人9腰疼，不管是年轻人还是老年人，都可能会有腰酸背痛的情况，真的是很难受。那今天啊，教大家一个方法，可以帮助缓解腰疼、腿疼，那就是用凤仙花泡水喝。凤仙花是路边常见的一种野花，不仅有观赏价值，还有很高的营养价值哦。凤仙花有活血通经、祛风止痛的作用。所以有腰疼的人常用凤仙花泡水喝，能够帮助缓解腰疼、腿疼等不适。除此之外，女性朋友经常的泡水喝，还能够帮助调理妇科问题，
或者呢用它泡脚，能够提高睡眠质量，可以说对身体非常好。那很多人腰疼和肾脏也有很大关系。如果肾不好，那么就可能会出现腰疼问题，所以多注意养肾，对腰也有好处。可以呢常用黑枸杞泡水喝，有养肾护肾的作用。好了，大家如果喜欢我的分享，可以关注我哦。还有什么想知道的问题，可以给我留言。拜拜。